我们这儿不需要卖艺的，滚吧小子，很少见你离开阁楼，艺哪里有问题吗？我说过了，我们不需要卖艺的。德莱文一掷千金，声名远扬，啊，是来输钱的吗？勒弗兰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还是应该问你是什么东西呢？你的盾牌挡不住他们的真理，雷欧娜，你自己心里明白。布兰德，你头顶上着火了。马尔扎哈，长命球里有什么你很清楚吧？今晚要彻夜狂欢了，你意下如何呀？太迟了，伊诺克斯维加斯已经归属于黑暗。德莱文，你记着，下注时别高估了你的本钱。你可能有无数分身，但在这里我才是唯一。再见，雷欧娜，现在变革的脚步已经无人可以阻止了。你烧了我的夹克，布兰德，赔钱吧。是你把长命酒递给了我，马尔扎哈，是你把古老者放了进来。你下一批长命酒的交货量要翻倍，而且我要白拿。赖账的人就别想进我的城，我远在你之上，向来如此。你怕黑吗？和你说个秘密吧，他们都是我。巨大的变革即将来临，无人能阻止。我跟你两清了，不过我的雇主还有账没算。吃惊吗？你不是第一个。醍醐灌顶的表情我爱极了，我将你摧毁的过程可谓赏心悦目。不要挑战你的极限，不堪一击的你啊，黑暗如此美妙。你完全不知道自己会死成什么样，你非但不逃，还走得更近了。上古之神渴望看见盛装出场的劫。哦，好笑。他们从来都不喜欢我的衣着。这剪裁有点紧了。力量是有代价的，但我看怎么都划算。每个成功男人的背后都是肮脏的秘密。就在那长命酒里。看来董事会又把我重新聘用了。看来这个衣着贵气的人就是不肯低头。我存在于每一片黑影，死亡对我没有意义。他们并不清楚长命酒的真面目。我能奉陪到永远，而有了这样的能量，我将乐意至极。我来自一个小圈子，非常神秘。不过你放心，很快你也将加入进来。我衣着华丽，心里更是得意。我可不止这一身光鲜的衣着，黑暗将把我们统统打回原形。我谈过很多笔买卖，不过眼下这笔无论如何也不容错过。看破金玉，堂堂其外，只见败絮如如其下。我们都知道即将发生什么，我只不过是
掌握了我的未来。烈日不落，灯火长明，黑影也在静候时机。地下都市是未来万物的样板。你该知道，人们都常说一品即人品，人品造英雄。黑暗纯粹且无垢，如果世界必须重生，那也得修容正装，坦然相迎。这座城是我的，里里外外没有例外。真理若是不为人知，就等于废话。跨过界限，迎头踏向彼端，你将大有回报。我的投资者们可是非常关注我的，有我布下的阴影可不只是光影的把戏。我是个体面人，表面越是光鲜，背地里就越是阴暗。我已经找到了自己的位置，在现世也在来世。万劫不复当前，挣扎还有什么意义？长命酒人人都爱，一切都将由黑暗吞下，这是本人最有派头的样子了。暗影渴望混乱，那就满足他们。我是你身后的阴影，我是你心底的黑暗。我在高处投下长长一道暗影，我的所作所为只是一个开端。长命酒给了我启迪，要命的行当里我永远都是第一名。不要惧怕你所不理解的事物，这股力量诱人至极。人们之间衣装鲜丽，却看不到劫难临头。真正的力量需要与之相称的外表，华丽与实用并重。人靠衣装，黑暗令人沉醉。死吧，见证，安静，懦夫，看毁灭。太慢了，太简单了，愚蠢，太迟了。在这儿呢，再试一次。我在这儿。我玩腻了。哈哈哈黑暗吧，临终前的彻悟。重重鬼影简直胆寒。我的雇主们想认识你，别让我衣服溅上了血。我们来把全城涂成一片漆黑，你可是捡了个大便宜啊。这是上流人的趣味，快来人阻止我吧。请让我为你演示，一针见血的时候到了，我会许你一个漂亮的结局，谜底我来揭晓。他们在看着呢，窥探永恒。酒能长命，但你不行。在找我吗？庄稼永远稳赚不赔，真理是有代价的。你永远成不了我，恭敬不如从命。你赢得了真理，更胜一筹，这是赏你的。永恒将至，你引起了我的注意。